沙盘上，我们刚开始看房的时候是按照这边罗马柱啊设计的，然后对光线是一点影响都没有的。现在我们交付的时候是变成整堵墙实心的，外表是罗马柱。陈先生的新房外面有两个阳台，稍小一点的这个护栏是镂空的罗马柱，稍大一点的从房间里看是一堵墙，从外面看是实心的罗马柱。他认为这堵墙遮挡了阳台的部分采光。沙盘上全都是镂空的，那现在的要求到底是什么？我们只要镂空或者降低这个高度啊，嗯，就可以了。你这个外立面的东西肯定是涉及到全体业主，对吧？公共的利益的，那他要敲，叫我们来同意给他敲，那我们也不可能的啊。德清卧龙庄园是浙江武龙房地产开发的楼盘，卧龙庄园售楼处的沙盘显示，阳台上的护栏全部都是镂空的罗马柱。施工图上面我们不是这样镂空的呀。那沙盘上是镂空的。沙盘上的话，因为我刚才也说到了呀，这边离这个细节上面有些那个细节上面做不到。业主们表示，开发商的施工图他们看不到，他们看到的只有沙盘。目前沙盘上展示的和他们实际收房后的情况就是存在不符的情况。陈先生说，小区有600多户，目前他联系到了100多户人家，都是阳台镂空的罗马柱变成一堵墙，都希望开发商进行整改。但开发商的于经理拒绝了业主们的整改意见，理由是为了维护小区整体外立面的美观和统一。如果你真的不满意的，就是说可以来退房，哪怕你钥匙已经拿走了可以退房，然后我们按照银行利息，或者是你已经贷款的，我们都可以按照那个银行的那个利息给你。他说退房你肯不肯退呢？退房我不退了，不退房我要住的房子。我也是。在场的业主们表示，他们不愿退房，还是希望开发商遵照沙盘上的展示来整改阳台护栏，后续也会考虑通过法律途径来解决。要不黄建记者报道。